一条印度小叶紫檀金星佛珠的市场合理价格是多少？这是刚车出来的一条15米的金星佛珠，先看品相，整体底色是非常均匀的，金星也算是比较饱满清晰的了。咱们每颗珠子看一下，它的每颗珠子的每个面都可以看到清晰均匀的金星，像这种没有黑线没有黑金，而且是二标料金星又非常清晰的原料，每斤最少最少要500-600元，理想状态下能开出两条多。很多朋友说市场上不是有这个200-300块钱一斤的紫檀原料，确实是有，但是这种都是工艺品料，做工艺品做个随行的小雕刻还可以，车珠子就差很多了。首先车珠子它会比较费料，损耗比较大，一斤工艺品料可能也就出一条多，而且做出来的珠子它的品相也会差很多。这批珠子是一下做了20来条，这条属于是这一批中品相比较好的一条了，整体金星表现的是比较均匀饱满，而且有几粒像这种有很清晰的水波纹的状态，肯定能算得上是头货了。这种的心理预期售价要在500元左右，这个是现在比较合理的印度小叶紫檀市场价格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所以大家看到市面上有那100-200块钱的满金星的佛珠，那肯定是不靠谱的。再有很多朋友说我追求更高一点，追求这个直播间里2-3千元的紫檀佛珠，说是爆满金星的，我觉得这种溢价会稍微高一些。其实它们的油性密度表现差不太多，差别更多的是金星这方面，纹完还是要考虑一个性价比的合适。再有就是胶膜和上油的问题，现在很多玩家特别夸张，看到什么都觉得是胶膜了泡油了，商家说的也特别玄乎，看珠子有没有泡过油，看它的氧化状态就可以。如果底子还没有氧化，底子还是新切出来的底子，但是它的表面就有油脂氧化的感觉了，那100%就是上油了。至于胶膜，很多商家说的现在太玄乎了，什么几代胶膜，看闭合棕眼，其实大家简单的去看棕眼和金星的一个合理性比较合理，再有荧光感的自然感就可以了。胶膜的珠子大部分它都是反着贼光的，就你拿到手上就觉得这都不像木头了，像石头了。而且很多胶膜珠子你戴一天，轻轻的这么一盘，它马上会回归玻璃底儿，这个就不对了。再有就是味道，轻轻的搓一下木质的表面，然后离近去闻一下，如果有清晰的紫檀香气，这一般都是没有问题的。 OK， 今天大家聊到这儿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文化收藏知识，沐浴沈香，拜拜。